4月3日，高圆圆在微博晒出一组闺蜜五人团的度假照片，并配文写道：“22年了，你们还是我眼中最美的姑娘。”并艾特了剩下4位闺蜜。照片中，5位姑娘头戴五瓣花，身材苗条，面容清秀，躺在泳池边闭目养神，夏日长裙色彩缤纷，构成一道迷人养眼的风景线。高圆圆还别有用心地拍出一张5朵花的照片，象征5位姐妹的友情，在沙滩上也留下了5人曼妙的倩影。网友们纷纷感叹：“女神永远最美。”称其为5朵金花。高圆圆的粉丝们也表示：“圆圆才是我们心中最美的姑娘。”